哇，好美啊！烟火在移动。西螺妈祖。2014年11月4号晚间10点多，高空烟火秀，哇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水呀水呀哦！还有30分的啦，过了几个？没啦。你当作国庆烟火。这开始爆满嘞。现在往桥中间移动。哦。哎，这个有层次的，你看哦。感觉。
现在已经晚间10点半喽。你有冇先見先啱啦？哇！哦，好漂亮！哇，越来越大！哇塞，今年比去年漂亮哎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还有没有？